也没啦，确定些。四川노주头港的영화 인。很多路我忙不些啦，确定进不进去。친절한 데들이. 원장 칠라 사시 샤고 바나. 지그 로라. 머리 찬용 치지 로순주 송아장이. 롱어 등이 지수. 니 파이제 머리 찬용 치지 몰로 등이 치네. 자민가 찬용 치지를 가요. 제지 제 림을 내가 신도다. 제링가 담지라 센진롱로. 小碎步动起来，对。头先低下来，头先低下来。但是手劲都还是有点问题哈。好嘞。好球。好球，我们好球。完了就签了嘛。 我像他们这么大的时候，我的小学还没开展过足球运动，也没有见过这样的足球场，更没有专职的足球教练。不要拍了，我专心要偷偷比赛一回去。喊杨教练来，你拍杨教练吗？今天我们下午第一站就和上一届的锦标赛冠军成都对打，就害怕今天下午输多了，打击娃娃的兴趣，又害怕打击家长的热情哦。 加油哈！这次比赛我们争取进块球。阿爸，加油！一开始就是他们从班里面选几个体望好的，我跟王者就被选起了嘛，比较兴奋。他就问我这是干什么，我说我也不晓得。前脚掌，哎，往这一对了哈，每个格格走哈。双脚往上收。 以前我自己当运动员打比赛的时候呢，我一心就想赢一下比赛。但是现在呢，我作为教练员，希望我的队员热爱足球。哎，不着急，不着急，做慢点没关系，每个都要做好。哎，转身跑。加油！加油！你们晓不晓得为啥子要这样子练体能？啊？ 在骑人的时候跑得到，骑人子的时候跑得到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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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速度，摆臂！你们要打比赛，肯定体能很关键，是不是啊？你没得体能就打比赛就跑不起来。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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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坚持！你们这次汶川打比赛的时候，你们的体能明显就下降了，一场比赛都踢不完，有些同学。跟上！我们在这里踢的是文字比赛，这次参加四川省的锦标赛，我们踢的是大场地。我担心他们体能不过关的话，跑不下来。坚持，最后一组了，加油，吼一下！加油！加油！跑快点，跑快点，快！40，快点冲刺！来，冲刺到终点上！我们澧县呀，地处高山峡谷地段，地理条件受限，因此啊，在澧县没有一个标准的11人制的足球场。但是我们因地制宜，通过利用有利地形呀，前几年也分别建造了2个5人制足球场。技术战术就要按11人制走了哈。今天这节课还是运球变向哈。 重心低一点才能着嘛。哎，向前运，正脚背向前推。你个子高要重心要低，踢的时候哈。小腿踢，你看，小腿去踢它，不要勾太凶。我在我们澧县也拥有像王瑞芳这样具有亚足联 C 级教练员的专业的执教经验的良好素质的专业教练，相信呀。 在他的带领下呀，我们的女子足球乃至于整个全县的青少年足球事业，能够得到一个很好的发展。
你看现在都变化好大，这边就是一个草坝，那儿的时候都不是得塑胶，以前就是那种水泥坝子。我们上体育课就在这个平坝子高头上课，参加运动会的时候就在这个泥巴高头跑50米、100米，100米就是往这儿开头跑一趟，然后再过去要跑2趟，终点就在这儿，在泥巴高头跑。我们都没有专职的体育老师，我们都是班主任给我们上体育课。参加运动会的时候，我们班主任给我们训练。我参加运动会的时候，我就最喜欢跑那个100米、400米、跳远这3样都是冠军，体能比较好。看嘛，这儿就是我的老家。以前在甘坡小学读书路比较远，我们为了上学不迟到，我们就在果儿苹果，苹果果儿得有好快，我们就跑得有好快。我们拿冠军的秘密就在这儿，都在这个屋头。第1届全民健身运动会第1名，这儿有一个，这好久得了，08年。为啥子要喊你们2个过来？晓不晓得？以前我也是28女足也93、94、95年龄段的队长，晓得不？你现在是我们队长的队长，就要起好带头作用，而且你的性格啊各方面都有点像我。队长是全队的核心，我希望汪珍能解决进球的问题。村庄马是球队的守门员，一个守门员能顶半支球队。我希望他在比赛中少丢球，不然会打击孩子们的信心，减少对足球的兴趣。这次打那个四川省锦标赛的时候，人家其他地市州的比我们起步得很早，基本技术啊各方面都比我们强，我们就要拿啥子跟他们拼呢？体能。对啊，拼体能啊！你要跟上他们步伐，我们冲都要把我们冲赢，要有那种决心哈。就是通过自己的体能好嘛，就被选到这个28女足里头去。所以在那么短的时间又参加四川省的一个锦标赛，我们又拿了2等奖，就是因为我们的身体素质好。对啊，我在这儿，你看我比你拽实得多，王子你好些儿嘛，是不是？你看我快都要身体快都要胖，这个就是守门员。我们队的那个守门员，明天就要给你教技术，这个就是他，个子很高的那个。这2张照片是在同一个地点、不同的时间获得了2次冠军，一次是以队员的身份去参加比赛，另外一次是我以教练员的身份去带队，给我留下了许多美好的回忆。所以说，你们平时训练的时候，一定要把身体素质练起来，好。汶川的时候，我就在球门里面就踢了个大球，就踢进去了。比赛完，他们就说没想到，守门员都进了球。2脚平行，与肩同宽。2脚平行，与肩同宽，开力。对。腰弯一点。腰弯一点，往前是不是？往前挖。对，重心在身体，只要放到你腰上，2脚平行开起来，开起来。因为我不是专业的守门员教练，我害怕给他教了过后，害怕动作定型，就很难改正过来。所以我联系了我的以前的前队友，他是专业的守门员教练，通过视频给他教学。后期我们还会邀请他到我们队上来指导。外绕重心换过来过后，加速，变完向过后加速一定要加速哈，来这边让开，没有看到一个动作，大胆。现在是训练过程中就要大胆做嘛。变向我就要卡到他身前去。我是阿坝州女子足球队的第6届主教练。其实前面几届也都能出一些足球教练员、体育老师。其他的到位，快点。往下跟到，还没有出线，还没有出线。再来。还没出线。我这项表现的如何嘛？这比较内向，但是踢球还是可以改变一点点那种个性格的。他个子长得很快，是很大变化。以前壮了，回来了些，他有时候跟他弟弟踢球。我想他能把它坚持下来，他自己的毅力，就想锻炼好他的心理的毅力，身体也会踢球高哈。
组建这个队伍是一个漫长和困难的一个过程，我又不太善于和家长沟通，那家长也非常的重视和关心，所以我才敢接受这个工作。我们上次参加萌芽杯比赛，娃娃系表现不错，取得了冠军。但是我们上次是5人制比赛哦，我们这一次要参加四川省锦标赛比赛是11人制。我们天天在这个小场地练，恐怕得提前出去适应下场地哦。对呀，就是嘛，还不止这些哦，我们还要去之前还要把规则给他们讲清楚。11人制的规则跟5人制的规则又不一样。送进去了，到马地，广过门将将球打进，打得并不是特别发力，但是足以绕开守门员的防守范围。他守门员那个左马，这个是一个中路配合，看清楚没有？打了个啥子啊？他又在回防，你们看到没有？平时间在练的2个1的嘛。中路拿球的时候，两边肯定是拉开的，两边肯定是有人的。我们5人制跟11人制的那个阵型它不一样，有4个后卫，它是4个后卫加1个后腰，是不是啊？青少年足球运动要持续发展是不容易的，需要比其他运动更多的投入。那么阿坝州少年儿童体育学校和澧县人民政府每年投入专项资金，保障好运动员生活补贴、教练员生活补贴及训练服装和参赛经费。我觉得为啥子大家那么喜欢体育运动呢？因为锻炼身体健康长寿，还有就是通过体育可以获得很多快乐。澧县中学和杂公岛英盘小学还将建成2个7人制的足球场。我们通过周末和节假日的对外开放，使我们这些足球场有利于我们全民健身活动的广泛开展。往后头坐，前面可以坐，前面可以坐，前面有位置坐。我参加了3届贡嘎杯的女足裁判工作，我看到了来参加比赛的学校越来越多，队伍也越来越多，孩子们的身体素质也很棒。我作为教练员，希望我的队员能够通过比赛热爱足球，从比赛中得到更多的快乐吧。我们进球了，耶！作为一名体育老师，我就是想让孩子们每天锻炼1个小时，健康生活一辈子。作为一名教练员，我就是想培养他们的体育爱好，为国家的竞技体育培养后备人才。生切，生切，生切！